我先进去了。一起吃个饭吧。啊，没有父亲。我母亲跟我父亲谈恋爱的时候就有了我。后来我爸喜欢上了别的女人，他就跟她结婚了。我妈被抛弃以后，从此她的性格就变得比较偏激。 我相信你已经领教过了。我妈生下我之后，就再没有结婚，所以我后来随我妈妈的姓。那，你是怕彤彤和你一样恨自己的父亲是吗？我只是希望彤彤不要跟我一样，体会那种没有父亲的感受。 说说你家吧。我们家很普通啊，没什么好说的。但是我想听。我妈妈是个幼儿园老师，所以我比较喜欢小孩子。你爸呢？我爸爸是个工程师。他以前对我要求特别严格，如果我考试考不到前三名的话，他就会发脾气，然后会严厉的批评我。 你没有其他的兄弟姐妹吗？没有。那你是什么时候认识我的？上大学的时候，你是我的希望。我就希望我能变得像你一样优秀。那次事故，我见到你本人以后，我又希望。 能变得像你本人一样善良。大学毕业之前，我就有了一个机会，我可以去力士集团实习，在那儿我又遇见了你，所以我就希望能有更多的机会来了解你，也希望。 吓死我了！你走路不看路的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是不是彤彤出什么事儿了？今天有一个人来找我。啊？谁呀？就是那天晚上生病的老太太，她的女儿。啊？特意跑过来还钱，然后还带了一些礼物给我。 也不知道那天是谁说人家是骗子。那个老太太后来怎么样了？听她女儿说，她现在恢复的还不错，已经出院了。你看人还蛮准的。我哪有看人准啊？我就当自己是阿 Q， 因为我觉得阿 Q 也是一种精神啊，在这个世界上什么都不缺，就是缺精神。 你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其实你不用特意过来的，打个电话说一声就好了。我先进去了。一起吃个饭吧。啊？嗯。去哪儿啊？在你家吃吧。啊？我倒想看看你这几年是怎么养我儿子的。开门。 Thank you.